车里的空调能像家里一样随便开，真的是太爽了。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黑王，我是黑妹。真的以前从来没想过我们这个车厢里面安上了空调之后还能开一个通宵，这大夏天的还要盖着被子睡觉舒服。啥也不说了，起床。咖啡，咖啡，起床了。你睡着舒不舒服？还热不热？不热了吧？哈哈，这小朋友，他热的话他会跑到这个地板上去睡。现在好了，能睡狗窝了是吧？看这些衣服干了没有？这些全是昨天黑妹手洗的。干了。对，前面驾驶室热一点。还有这个叫啥？枕套。嗯，昨天晚上枕套都没要，因为没干。床单。本来说着是去住酒店的，这里空调安上了，一是想试一下它的效果，二是呢我们现在还在敦煌的嘛，有什么问题的话好直接去找那个师傅啊。对呀。嗯，这开了一个通宵好像也没啥问题，一切正常，就是吹得太舒服了。真的酒店的钱也省了，把那个澡也洗了，昨天我们两个人一条狗，还有该洗的衣服、那个床单、枕头套，这些全都洗干净了。本来我都不想给朋友们说的，我们这些衣服是拿什么水洗的？刚刚黑妹还在这里说嘞，先给朋友们看一下这些衣服全部是拿什么水洗的。我们的车停在路边，因为这里画有停车线，看见吗？我们刚好停在这个停车线的。这里有一个叫绿化用的水，它一直不停的在冒，看着是很清亮的，看见没有，一直白天晚上不停的在冒。我们就舀的这个水洗的那些衣服，但是我们洗澡呢是用的我们在外面加在水箱里面的水哦，不然的话这一箱水是不够的，又洗澡又洗衣服的话。这个玻璃上面全是那种小虫子干掉了，贴得很紧很紧的，那个雨刮都刮不掉。这边一路过来也一直没有找到给货车洗车的地方，这里有水，先把玻璃擦一擦，出去看哪里能给货车洗车给洗一下。从戈壁滩出来之后啊，真的是灰头土脸。打了洗涤剂都不怎么容易擦掉，这个贴得太紧了，只有一点一点的抠把它抠掉。老板，你安排的擦挡风玻璃的工作已经完成了，整得干干净净的。干净啊，发亮。还有一件事情。什么？就是昨天我们洗头洗澡嘛，把这个水箱里面的水用完了，然后这一次出来加了好几次水，一次都没有擦一下这个。我们把这个摇起来给它擦一下，一会儿到外面我们再加一箱水加着走。行行。泡杯茶就出发。这一次空调安好了呀，准备一下就往新疆走。这里过去好像有400-500公里，就到哪里了？就到新疆的哈密。这么近啊？嗯，挨着的嘛。到了哈密之后，再过吐鲁番，再去试一下我们这个空调效果怎么样。因为最气人的是什么，朋友们？我们这空调一安上，我们在敦煌观察了两天嘛，就试空调嘛。安上了第二天。就下了一点雨，天气就没我们来的那一天这么热了，34-35度。这个空调吹起效果是很好，但是到了吐鲁番那边40来度、40多度，不知道能不能吹得住，我们拭目以待。黑娃，你开还是我开？感觉还是你开吧，你开你开。这经过大城市啊，那经过敦煌市区，我开着还是有点不放心，最主要是。你技术比我好点，也可以锻炼一下你啊。
有依赖思想，你看你看，出门在外什么最重要？安全。没毛病。走吧。门还没关呢，走，那垃圾提着走。我导航看了一下，我想去这里，这里叫什么？八里坤草原，就在哈密旁边。高速的话，7小时8分，534公里。但是我不怎么想走高速，因为高速的话一晃就过了嘛。想走国道，慢慢的转，看一下国道嘞。不走高速，哇塞！不走高速的话，路程只多了100多公里，但是时间多了7个小时。哇，这太浪费时间了吧？还是直接走高速吧，直接走高速，先到了新疆再说。那还玩，我们要加水呀、啊，我们水箱里面一滴水都没有哎。加水去哪里加呀？我们来的时候那天加水就往反方向走20公里，我们在那里加的水。那倒过去加呀？倒过去又回来，那40公里了。就是。我们那个水才5块钱10块钱，你那个油1.5块就烧了60-70块钱。咱直接往前面走吧，看哪里能加得到。我应该是能加得到，出去走到国道上看。敦煌这一座城市是一个特别大的旅游城市，旅游的人口特别多。往这里面走的话就是市区，我们那两天也去逛了一下，也去夜市啊这些吃了很多美食，挺不错的。但是这边的景区呢，这一次我们就没有去，就想着女儿放假了之后，我们从新疆回来的时候带着女儿一起去。感觉我们两个大人去，小孩没去的话感觉这我们从敦煌市区开出来，开着开着一下就开上高速了，还没有看见有收费站。现在我们是在这里，是石槽子停车区，水也没有加到，这到哪里去加水啊？好像四周全是戈壁滩和沙漠耶，这咋整呢？没有水，只有一会儿看在服务区，有些服务区也是有加水的地方的。黑妹，嗯，你过来呗，让我来开一下高速路呗，我还没有体验过高速路，我开慢点，我想的话应该没多大问题，开个最多不超过80，开个70左右，因为这边全是戈壁滩，路很直很直的，这一段车还不多，啥都要体验一下，对不？开着开着胆子就大。